说经典影视，看世间百态。今天要说的是一部优秀的国产电影《我不是药神》。故事发生在2002年的上海，男主程勇是一家保健品店的老板。虽说是个老板，但是他的日子过得可不好。他有一个因病卧床的老父亲，还有一个尚未成年的儿子，而他的妻子早就跟他离了婚，而且还一直在跟他争夺儿子的抚养权。虽然穷得连房租都交不起，但是程勇仍然不愿意把儿子交给前妻。两人为此大打出手，闹到了警局。程勇因此险些被小舅子曹警官暴打一顿。这天朋友带来了一个姓吕的白血病人，他因为负担不起国内昂贵的药品，想拜托程勇从印度代购一批价格便宜但是疗效一样的盗版药，因为走私药品是犯法的。程勇当即便拒绝了老吕，老吕也没有生气，他留下联系方式后便离开了。没想到父亲突然发病需要尽快手术，而此时的程勇根本无力负担高昂的手术费。为了凑够手术费，程勇决定铤而走险。他前往印度找到了生产盗版药的制药厂，以500块的价格进购了一批药物，并找到老吕跟他一起卖药。老吕又引荐了一个叫思慧的白血病病友群群主，在思慧的帮助下，他们有了第一批买家。第一批药让程勇尝到了甜头。为了拿到盗版药在国内的代理权，他找到了一个叫老刘的神父。老刘精通英语，同时也是一名白血病患者。有了老刘的加入，程勇顺利拿下了代理权。他们开始大量进货，生意做得风生水起。在此过程中，他们遇到了一个抢劫药品的社会青年黄毛。因为黄毛无力赔偿，程勇便让黄毛给他们打工抵债。药品生意非常火爆，程勇很快就赚了个盆满钵满。他凑够了手术费，挽救了父亲的生命，还给团队中每一个人都分了钱。思慧提议可以把业务拓展到省外，但程勇为了保险起见选择了低调。尽管程勇低调行事，但医药公司还是察觉到了盗版药的存在，警方派出曹警官跟进假药案。与此同时，程勇等人发现了一个真正兜售假药的诈骗团伙，耿直的老刘率先揭破了诈骗团伙的真面目，双方因此大打出手，程勇等人被带到了警局。警方了解情况后，让程勇等人签了个字便将他们放了。但是事态并没有就此平息，假药团伙的头目张长林知道了程勇卖盗版药的事情，便威胁程勇将代理权转让给他。程勇当即拒绝了张长林。为了报复程勇，张长林向警方透露了消息，所幸程勇的店里没有存放盗版药，警方没能找到任何证据。虽然有惊无险，但却实实在在地吓到了程勇。他上有老下有小，一旦东窗事发，他将面临牢狱之灾。因此他决定见好就收，将代理权转给张长林。然而程勇的决定遭到了老吕等人的反对，因为一旦张长林接手了这桩生意，那么药品的价格将会大幅上涨，这无疑是病友们不愿意看到的。黄毛为此当场翻脸，思慧等人也先后离去，卖药五人组宣告散伙。在此之后，程勇凭借卖药赚的钱办起了纺织厂。一年后，老吕的妻子突然找到程勇，程勇才知道张长林已经东窗事发，盗版药断了货，包括老吕在内的很多病友因为买不起药已经快不行了。程勇来到医院看望老吕，眼前的老吕已经被病痛折磨得不成人形，程勇内心非常难受，他希望能联系印度方面弄一些药过来，甚至亲赴印度买药。然而令人遗憾的是，还没等程勇把药带回来，老吕就已经自杀身亡。老吕的去世让程勇深受震动，他决定重新卖药。因为风声太紧，程勇只能向那些曾经在他那里买药的病友提供药物，而这一次他开出的价格是500块。另一边，在警方地毯式的搜索下，一大批使用盗版药的病友被抓了起来，但是没有一个人供出程勇，甚至有老人哭着请求曹警官不要再查这个案子，因为这会断了病人的活路。曹警官深受触动，他释放了所有病友，并请求上级不要再查这个案子，但是领导却告诉他法大于情。在警方内部产生分歧的同时，张长林突然找到了程勇，向他勒索20万。为了堵住张长林的嘴，程勇给了他30万。可是还没等这些钱捂热乎，张长林就落到了警方手里。所幸张长林并没有出卖程勇。在翻阅张长林案底的过程中，曹警官发现当初的诈骗案卷宗有程勇的签名。他开始怀疑程勇，并试探程勇的口风，不想却被程勇几句话就给打发了。然而世上没有不透风的墙，有人将线索透露给了警方，黄毛最先嗅到了危险的气味。为了保护程勇，他驾着装有药品的货车引开了警方的视线，却不幸遭遇车祸身亡。黄毛的去世令曹警官非常难过，
他跟领导提出了退出专案组。黄毛离开带来的伤痛还没平复，又传开了印度制药厂停产的消息。此时只有部分药店还能买到盗版药，但价格却要2000。程勇毫不犹豫地购进了这些药品，并对外省的病友公开了盗版药的消息，这让很多人都看到了希望。他仍然以500的价格卖给他们，至于那1500的差价则全部由他来负担。程勇深知这样下去迟早会一无所有，于是他狠心将儿子送到了前妻身边。此后不久，程勇等人被警方抓获，程勇承认了自己违法的事实，最终被判处有期徒刑5年。在前往监狱的路上，病友及其家属们前来送他，眼前这一幕让程勇泪流满面。他看着车外的人群，恍惚中仿佛看到了死去的老吕和黄毛。数年后，程勇被提前释放，曹警官早已在监狱外等待。令程勇欣慰的是，如今治疗白血病的药物已经纳入了医保，病友们再也不用买国外的盗版药了。两人决定找个地方好好喝上一杯，影片到此画上了句号。这部电影根据真实事件改编，影片中的程勇是以现实中的药神陆勇为原型。作为一部商业电影，《我不是药神》以备受关注的话题引爆了舆论，收获了良好的口碑，也拿下了不错的票房成绩。虽然影片中有很多有悖事实的漏洞，但是在当下博眼球逐流量的大环境下，《我不是药神》无疑是一股清流。它告诉我们，原来商业片也可以如此充满诚意。而这样一部现实主义题材的电影能够登上大荧幕，又何尝不是一种进步呢？我不是药神虽然以程勇为主角，但是每一个人物都是立体的。徐峥在接受采访时曾说，程勇这个人从来就没有想过成为救世主，因此他从不把人们送他的锦旗挂起来，他的初衷不过是为了赚钱给父亲治病，然后把儿子留在身边。但是在与白血病人接触的过程中，他逐渐背离了初衷，金钱带来了膨胀感，因此他在替思慧打抱不平后有了非分之想。可是当他看到思慧生病的女儿时，他突然清醒过来，他意识到思慧这样一个单身母亲的不幸与艰难，因此他拒绝思慧，选择了离开。在老吕家做客时，他感受到了老吕对儿子的疼爱和对生的渴望。老吕的妻子将荤菜摆在了他坐的那一边，这些细微的举动都让程勇深受触动。也许对他而言一切不过是生意，可是对那些白血病家庭而言，他却成为了他们的救世主。然而此时的程勇仍然将自己的利益摆在第一位，他在遭到张长林威胁后选择了见好就收，直到1年后目睹了老吕的死亡和众多白血病人那绝望而冷漠的目光，他开始不再把一切当成生意。第一次邀请老刘时，他忽悠对方要一起济世救人，再次邀请老刘时，他却没有了那些冠冕堂皇的话。最开始卖药时的价格是5000，再次卖药时变成了成本价500。黄毛的离去使得良心彻底战胜了私心，于是程勇在明知会暴露的情况下，仍然选择对更多人公布盗版药的消息，并自己承担了1500的差价。用他的话说，就当是把当初从病友那里赚的钱还给他们。即使后来站在了被告席上，他也不忘替病友们说句话。影片中人们的口罩其实是一个极具深意的东西，从表面上看，口罩是为了保护身体，但是在某种程度上，它又象征着人们内心的防备。程勇最开始推销盗版药时，人们都戴着口罩，因为他们不相信他。程勇与第一批病人见面时，他们仍然戴着口罩，既是对他的不信任，也是对他这种赚钱手段的鄙视。然而在程勇的逼迫下，人们不得不摘下了口罩。老吕去世后，人们再次戴上了口罩，因为他们憎恨程勇的冷漠无情。程勇被判刑后，人们又主动摘下了口罩，因为此时人们已经彻底信任他，尊重他。口罩的戴上与摘下，不仅体现了人们对程勇态度的变化，更体现了世态炎凉，人情冷漠。程勇不过是跟你我一样平凡的人，有着人不为己天诛地灭的小小私心，说到底别人的死活跟他没有任何关系，然而人们却把生的功德和死的罪责强加于他，这又何尝不是一种自私的行为呢？但是对于程勇而言，良心已经战胜了私心，因此他选择了负责到底，直到再也无能为力。黄毛患病后不愿拖累家人，选择远走他乡，他肯定是吃尽了苦头，才会把头发染成黄色，装作社会青年来吓人。但事实上他是一个重情重义的人，当警察搜店时，他默默拿起了鸡毛掸子，在思慧被欺负时，他握紧了酒瓶子，在老刘被围攻时，他毫不犹豫冲上前去，当发现事态不对时，果断选择保护程勇。在黄毛的世界里，一切非黑即白，他无法理解程勇的难处，
他憎恨程勇对老吕的见死不救，因此当程勇找他一起重操旧业时，他冰冷地拒绝了。可是后来得知程勇零利润卖药时，他又不请自来。当程勇劝他回家看看时，他嘴上说着恐怕家人都以为他死了，心里却接受了程勇的建议，买好了回家的车票。他不过20岁的年纪，有着年轻人的冲动暴躁，但也爱憎分明，知恩图报。因为姐姐的原因，曹警官最开始是看不起程勇的。在接手假药案时，他下决心要破案。当他得知所谓的假药不但不假，还能救命时，他的看法开始改变。但是他仍然坚持法大于情，老人的哀求让他有所触动，他放了人，也在领导面前替他们求了情。但此时法大于情的观念依旧没有彻底改变，直到后来目睹了黄毛死去，在坚守本职与遵从良心之间，他做出了选择。因此他在上司面前撂了挑子，在程勇送儿子出国后邀请他喝了一杯，想必是为了给程勇通风报信。在法理与情理间的不断挣扎中，曹警官这个形象逐渐丰满起来。再说说影片中的思慧，一个为了给女儿治病去夜店跳舞的单亲妈妈，程勇给了她救命药，带着她赚了钱，还替她出了气。她深知一切都是有代价的，因此她答应让程勇送她回家。因为明白了程勇的心思，她对一切都轻车熟路，并且表现得非常平静。恐怕对于思慧而言，这已经不是第一次这样做了。当程勇叫停时，他以为他不过是跟其他人一样觉得不方便，直到程勇悄悄离开并说出那句别吵着孩子时，他终于明白这个男人是真的怜惜他，尊重他。吕受益这个角色让王传君打破了一直以来关谷神奇带给观众的刻板印象，也让我们见识了王传君的演技。老吕一直在矛盾中生存，乐观且坚强，当所有人都去攻击医药代表时，他却在一旁乐呵地吃着盒饭。因为他知道印度盗版药的存在，他更明白闹事很难解决问题。为了看着儿子长大，他放弃了自杀，努力寻找便宜的盗版药。可是最后同样也是因为儿子，他选择了自杀，因为他不愿成为他们的负担。没有人知道他在自杀时有多深的绝望和多大的勇气，留给我们的只有生存不易的叹息。在整部影片中，没有一个人是错的。程勇金盆洗手没有错，因为他上有老下有小，也没有义务担负起别人的死活。警方坚持破案没有错，因为秉公执法是职责所在。医药公司高价卖药没有错，因为药物从研发到销售需要耗费巨大的成本。而白血病人更没有错，因为他们想活下去。那么错的是谁呢？这个问题恐怕很难回答。如果一定要给一切找出个根源，我想张长林对程勇说的这番话或许给出了一个答案。我卖药这么多年，发现这世上只有一种病，穷病。好了，本期电影就分享到这里，欢迎在评论区留言发表看法。喜欢我们请关注转发，我们下期再见。